我们连续的系列，叫做你不可不知的末日预言系列。2012，大家都在说世界末日要到了，又别鬼找机会加一头啊，收入准备进了。所以我不知道，所以今天要给你看几个经文，到底我们有没有那么这么要求的你啊，还是能够度过这个我们能倒数2013呢？能够倒数2013呢 ？OK， 还没跟分享之前，跟你讲个笑话。在动物园里面来了一个新来的狮子，然后在喂食，他们有 lunch time 喂食的时候呢，其他的狮子都在吃的牛扒，只有这只新来的狮子只吃香蕉。然后他认为，哎呀，可能我是刚刚到新来的嘛，所以有分 level 的，我是新来的，我吃香蕉没问题啊，慢慢我就会吃牛扒。可是过了一段日子，他依然吃香蕉，他就很奇怪的就问那些资深的狮子，为什么你们有牛扒吃，我却吃香蕉呢？那个狮子说，哎呀，你不知道行情不好啊，所有的狮子啊已经过大满了，你虽然是狮子，你不是来填补狮子的位置，你是填补猴子的位置，所以你只能吃香蕉而已。然后那个狮子又不敢念，他看到他再问另外一个狮子，他说，哎，为什么我吃香蕉你们吃牛扒，隔壁的那个野狗啊都有牛扒吃。然后那个狮子就跟他讲说，啊，因为你是代替那个猴子的缺，说你吃香蕉；那个野狗呢是代替老虎的缺，所以才有牛扒吃。最重要的是，这只野狗呢，这只土狗呢，是那个动物园园长介绍进来的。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说呢，在这个现今的社会啊，我们做什么都要靠关系啊，没有关系就有关系，有关系就没有关系。所以你说有关系重不重要？好嘞啊，所以要有关系啊。OK， 回来今天的那个我们的话题，2012世界终结日吗？我们来看。OK。有一样东西在过去以来我们都讲过，圣经有737个预言，然后把重复的去掉，有大概有520个重大的预言，然后在520个重大预言里面都隐验了500个，只剩下20个没有隐验。 OK， 我们过去以来看了那么多的经文，我们看到那二十没有隐验的预言已经慢慢的在隐验当中。我们来看有其中一个，大家跟我一起读1、2、3，但以利亚，你们要隐藏这话，封闭这书，直到末时，必有多人来往奔跑，知识就必增长。我们就祷告，天父，感谢赞美你，把今天的道、今天的讲台、今天的信息交在圣所里面，圣灵你亲自来告诉我们，来感动我们，让我们看见，给我们一个受教的心，给我们眼睛能够看见，耳朵能够听见你的话语。因为你说凡有耳的必定当听，不是没有人长耳朵却没有听见的功能。今天我求主你打开这听见的功能在我们当中，让我们能够看到和听见，奉耶稣的名。So， 我们看到在但以理的时候，他但以理的时候，他有讲一句预言说，到末世的时候必有许多人来往奔跑，知识就必增长。我们来看几样东西，就说但以理预言说，在末世的时代有两个特征，第一个什么都讲速度 ，OK， 速度包括时空啊、交通啊。第二是知识，知识会很多，知识不只是一个书本上的知识，是科技和资讯会要爆棚的一个情况。我们今天的时代是怎么样？我们来看一些他的解释。OK，
来往奔跑的希伯来原文的意思就是快速航行到远处。以前我们不能快速航行到远处，要到 America 坐船都要坐两个月一个月，现在我们坐 Asia everyone can fly 一下子就到了 OK。 所以知识的又按错了，安全。哎，知识的第一步的原文就是资讯或者知识上的优越，就是超越了，就是增加的第一步的原文就是说丰富地、奇妙地、额外地的加多。所以把整刚才我们读的经文来解释，用今天的话语来解释，在末世人类会借着创世以来从未有过的科技发达和资讯爆炸，快速地在全球穿行。这句预言已经在今天应验了 OK。 但以理讲这句话说是在主前的七百年加上两千年，是两千七百年前讲的这句话，我们今天在这里应验了。我们来看下去 next video， 帮我关灯亮。Sealed until the time of the end. In other words, it could not be understood until this special period of history in which we are living. But in addition to other clues, Gabriel gave two conditions that would prevail at the time of the end. Travel and knowledge or information would be vastly increased according to Daniel's prophecy. Interestingly, the Hebrew word for running to and fro literally means to travel great distances. The Hebrew word for knowledge means not only knowledge, but information and the clever dissemination of that knowledge. The Hebrew word for increase literally means an abundant, surprising increase or addition. So a more modern rendition of this prophecy could then be stated something like this. In the very last days, man's ability to travel and traverse the earth will explode with technology. Information systems and information dispersion will increase like the world has never known. Out of the 10,000 years of human existence, for 9,900 of those years, man has walked, ridden beasts, or built carts and wagons pulled by beasts. Only in the last 100 years or so did man go from animal travel to mechanical and mass transportation systems. Only in the last 60 years or so has man traveled into space. Practically everyone on the globe now has access to world travel for the first time in human history, and only in our lifetime. But that is only the first half of the prophecy. Education and knowledge has also exploded in the 20th century. From the time of Christ until 1900, it is estimated that man's knowledge has doubled. In just the next 50 years, from 1900 to the late 1940s, it reportedly doubled again. Then man's knowledge began an extremely rapid doubling, first every 7 years, then every 2 years, beginning in the 1960s. It appears that the late 1940s or the early 1950s marked the time in history when knowledge and education and information vastly increased and literally began exploding. This explosion of knowledge just happens to correspond exactly to the rebirth of Israel in 1948. And the fourth amazing end time prophecy that we are now living is from the mouth of Jesus himself. And this gospel of the kingdom shall be preached in all the world for a witness unto all nations, and then the end will come. When Jesus spoke these words, the gospel was not yet complete. He had not yet gone to the cross. There was no empty tomb. The Holy Spirit had not been given. The church had not been born. The whole world had not been discovered yet, and the technology to take the gospel to the world had not been invented. But he spoke the words as an end time prophecy, and now it is happening. Again, we are the only generation that has ever lived that is witnessing the gospel being preached to the entire world by information technologies invented only in the last 20 years. Now is the time of the end, according to Jesus himself. Thank you, 开灯。所以我给你看这个 video 故事来讽刺你，这是应验了耶稣所讲的，你活在这个资讯爆棚的时代，也就是
所有的福音才能够传遍。现在以前两千年前要传福音的一个地方去一个地方很慢，现在 internet 一按那些全世界出名的公益还有其他的那些布道家都在已经在讲到了 Ryan Harbon Key Benny Hinn 这些人都在讲到了，所以这天国的福音传遍天下，末期就到来了。哪有人没有听过耶稣？只有不信耶稣，没有人没有听过耶稣的，只有那些那个原住民土著，我们还在努力当中，因为我们不能跟他沟通，讲不到他的话，只能讲，可能讲方言才能够听得到。所以我们会看到未来的日子，这个已经来到，这未来的日子或者今天的日子已经是末期了。我们来看，大讲灾难的起头，灾难的起头，哎，你没有灾吗？我很怕，我以前这里是没有人的、哦、啊，一二三。灾难的起头。OK， 我们来看一段经文，大家一起读吗？这个是启示录的第六章，然后我们来看启示录讲到约翰打开了六个印，其中的第一个印叫迷惑。OK， 我们来看一二三，我们看见羔羊揭开七印中第一个印的时候，就听见四活物中的一个活物声音如雷说：“你来，我就观看，见有一匹白马，骑着马上，手拿着歌弓，并有冠冕赐给他，他便出来，胜了又再胜。” OK， 我们的，如果你读，你有概念，你读过启示录，我们知道耶稣就是坐在白马上的，对吗？他。圣经在启示录说他是骑着白马，然后有个名牌给他，叫做万王之王、万主之主，骑着白马。可是今天有我们看到这个人，他没讲是谁，他说见有一个有一匹白马骑在马上的拿着弓，他好像是耶稣基督，可是不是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圣经讲他骑着白马拿着什么？宝剑。所以你看，这个也是白马，也骑在上面，可是他拿着弓，很迷惑人。英文说 deception， 很容易迷惑。现在世界的人，包括教会，很多基督徒都在迷惑，以为我们在做的事情是上帝喜欢的。耶稣从来没拿弓，耶稣只拿宝剑。我们来看那段的经文。耶稣本身讲的在马太福音24:24-25，耶稣说你们要谨慎，免得有人迷惑你们，将来因为将来有好些人冒我的名来说我是基督，并要迷惑许多人。所以我活在这个世界上很多迷惑，而且我告诉你，尤其是在槟城，很多现在我们不讲远的，讲槟城呢，我们有很多包括耶和华见证人呢，我们看到统一教啦，我们看到还有就是那个摩门教骑着脚车穿着香味的那个阿摩郎啊，穿美美打领带的，都他们都在传的邪教。他们都在把混乱，他们也拿圣经跟你讲，好像你讲统一教，刚刚他的教主才去世。OK， 他帮全世界的人主持婚礼，来自世界的人，他的教主说了就算。OK， 你嫁给我啦，你嫁给印度人，你嫁给他们，就安排5000个人、4000个人就这么就结婚了。然后，如果你到了一个程度，他们是这样的，他们认为圣血很重要，就说你到了一个程度，你进了教，你信了耶，信了他的教会，信了他会跟你讲。你必须要有，你要你的后裔成圣吗？你就要跟教主睡觉，所以，他没有错的话，他应该有三个老婆能够见面的啦，能够见到面的是三个老婆，没有见到面的不知道有多少个，说在槟城卡，说在厨里面，说在不能，就是这些用圣经来迷惑人家的。所以我们要小心，如果有万一到遇到同一教的人，他们很好的，很喜欢跟你 Bible study， 很喜欢去你的家一个 one to one Bible study， 然后慢慢的影响你。所以说姐妹你要小心，因为我的教导，我的高曼玉也有几个姐妹，现在有很多同一教的人进去他的家跟他 Bible study 搞那个查经，
所以说怜悯你要小心，不要以为所有的只要他拿着圣经就是好啊，这是迷惑的。 OK， 我们 next， 我们看下去。大家讲战争有两个人在这里啊，大家讲战争全部人不在了。 OK， 哎啊，揭开第二印的时候，我听见第二个活物说：“你来，就另有一匹马出来，是红色的，有权柄给那骑马的，可以在地上夺去太平，使人彼此相杀，又有一把大刀刺给他。”然后耶稣就是启示录讲的，然后我们看耶稣讲的，你们也要听见打仗的风声，总不要惊慌，因为这些事是必须有的，只有末期还没有到。民要攻打民，国要攻打国，多处必有饥荒地震。也就是说，在我们会看到这个东西，民要攻打民，国要攻打国。好，所以我忘记了。刚才我们看到这东西这个迷惑的事情已经有了嘛，对不对？然后我们也看到这里，我们也常常看到也听到打仗的风声，也有打仗的风声嘛，对不对？我告诉你，第一次世界大战和第二次世界大战死的人比第一次的死的更多。而且我们过了世界第一次大战，有没有大约战争？还是不断的战争，好像东中啊、内战啊，那每一处那个战争越来越多的那个次数越来越多，而且死的人也比一次更多。OK， 所以我们常常说，哎呀 ，world peace，world peace， 我们要平安 ，world peace，world peace， 其实这个世界上已经是没有平安的，你不知道而已。啊，哪里有平安？连色魔都会在天地里面说平不平安啊？你有看报纸吗？啊，色魔在那个电梯里等着你。但是我就告诉兄弟妹，你是上帝的儿女，你不要害怕。色魔看到你，他会起色心的，因为你是上帝的儿女，有天上的光嘛，就上帝要保守你。OK， 接下来第三个印，饥荒大奖。希望 OK， 揭开第三个印的时候，我听见第三个活物说：“你来，我就观看，见有一匹黑马，骑在马上的，手里拿着天平。我听见四活物，似乎有声音说：一钱银子买一升麦子，一钱银子买三升大麦，油和酒不可糟蹋。”他说，在未来之子，为什么一钱银子在当时的社会里面是一天的工价，今天一天工价大概平均大概啦，我们讲一普通的一个工人就好了，今天的普通的一天的工价是50块，好吗？50块买一升的麦呀，你看贵不贵？就是因为饥荒才有东西才这样贵，一钱的银子买三升的大麦，多贵？我怎么买一升罢了？所以那个是讲到饥荒。 OK， 我们来看耶稣说什么，多处必有饥荒地震，这些我要带过的啊。 OK， 所以我们来看全世界的人口，今天有多少个人口？请问70亿的人口，有1/3的人口因饥饿而死亡。所以感谢主啊，你在马来西亚，你在槟城，你没有拉沙，你没有感觉到全球有37个国家因为食物的短缺、粮食的短缺而面对，这些都是红色地带，红色地带都是没有米吃的。所以你今天有饭吃，吃不完还丢掉，感谢主啊！你不知道其他的地方还有没有饭吃吗？可以介绍你看。然后饥荒，每年有5700万的人因为饥荒，然后每日有156000人没有吃饭、没有粮食而死掉，这是你不知道，但是每天都在发生啊！这个数据不是我乱讲的，是报纸的。OK， 来，我们来看灾难的起头，第四，大家讲死亡。揭开第四印的时候，我听见有四个活物，你来，我就观看见有一匹灰色马，骑在马上，名字叫做死。阴间也随着他，有权柄赐给他们，可以用刀剑、饥荒、瘟疫，或做死亡野兽，杀害地上1/4的人。我们看耶稣所说的话有没有应验？民要攻打民，国要攻打国，多处必有饥荒、地震，这是灾难的起头。
所以妹，我们来看到这个四个印之后，我们来做一个总啊，还没有，等等再做一个总结。所以你看地震，刚才讲地震嘛，你看这个数据就好了，我不用再读了。你大概看从第一个世纪到今天21世纪，这么多来一次比一次还要多，每隔100年地震的数次越来越多了。21世纪，我们至少一年有6500次的地震。OK， 比上一个世纪还要多。我们来看 next， 然后每一年的最新的数据，每一年有6000次的大地震，是你和我不知道的。连马来西亚从来没有地震的那一天，我去看戏，带着女朋友去看戏，哎，为什么他的座椅好像凹陷这样，会游？哇，现在的医院啊，现在的医院还不错，很好的服务，还有凹陷来游摇摇摇，然后好像不对啊，全部人都跑掉，只剩下我们两个。冰城也有地震，这不是开玩笑的，哎，好，有新的疾病，你能够找到好的医病的方法。之后一定有新的病情，有艾滋病，有疟疾，有肺炎啊、肺结核、伊波拉啊这些新病啊、新型的梅毒、淋病，或者这些都是新的不能解决的问题。就算你现在医学发达不发达，昌明不昌明，你在昌明也好，也是有新的病情、病种出来，哎。然后 ，so 灾难的起头，我们有迷惑，有战争，有饥荒，有死亡。我们活在这个圣经表述的时代，我们这个时代是灾难的起头，它将领我们进入大灾难。所以，我们做一个结论，所以2012绝不是世界末日。请你跟你旁边讲。2012不是世界末日。2012不是世界末日。所以我们2013可以去 countdown 了啊！我约定你，我们一起来 countdown。OK， 所以2012绝对不是世界末日。OK， 但是这些东西有吗？有，战争、饥荒、死亡都有，但是不是世界末日。我们接下来去，我们来看什么是大灾难。OK， 打开第五个印的时候，大灾难。揭开第五个印的时候，我看见祭坛底下有为神的道并未做见证被杀之人的灵魂大声喊着说，圣洁正式的主啊，你不审判住在地上的人，给我们生流血的烟要等到几时呢？于是有白衣赐给他们个人，又对有话对他们说，你们要安息片刻，等到一同做仆人和他们的弟兄也向你们被杀满足不了数目。兄弟们，大灾难是什么？大灾难不是世界的那些灾难，大灾难讲的是我们每一个信主耶稣，包括犹太人，包括每一个基督徒所要面对的大灾难。圣经讲很清楚，他说等到那个满了，就好像一个杯，你要倒水，要倒的给它满。圣经上帝在等这个被杀的人，被耶稣殉道，为耶稣死的人，那个杯子满了，耶稣就来了。所以我们来看下去 next， 耶稣说什么？耶稣亲口讲的这个大灾难讲什么？那时人要为你们陷入患难里，也要杀害你们，你们也要为我的名被万民恨恶，那时必有许多人跌倒，也要彼此陷害，彼此恨恶恨恶，且有好些假先知起来迷惑多人，只因不法的事增多，许多人的爱心渐渐冷淡，唯有忍耐到底的必然得，就帮我读这一句，一二三，唯有忍耐到底的必然得救。这天国的福音要传遍天下，对万民做见证，然后末期才到来。你们看见天先知但以理所说的那行可真啊，毁坏可真的站在圣地，那时犹太的叮当逃到山上，在房上对吗？对，不要下来拿家里的东西，在田里也不要回去取衣裳。当那个日子，怀孕和奶孩子的有祸了，你们应当祈求，叫你们逃走的时候，不要遇见冬天。
过是安息日，因为那时必有大灾难，从世界起头到如今没有这样的灾难，后来也没有。大灾难怎么？大灾难不是讲世界所有给所有人的灾难，这个大灾难给的就是信徒的灾难。我们来看全球大黑暗，然后第六印大讲大黑暗，大黑暗。揭开第六个印的时候，我又看见地大地震，地啊枝头要变黑，像毛布啊满月变红像雪，天上的星辰坠落一地，如同窝果树被大风啊摇动，落下未熟的果子一样。然后看耶稣讲的。耶稣讲，那些日子的灾难一过去，枝头要变黑了，月亮也不放光，众星要从天上坠落，天势都要震动。我答应给你，这个礼拜我给你看很多的东西了。我们来看 video， 下再一次啊，阿吉拉，阿吉拉，伊赛亚，伊赛亚 ，OK OK， ready， OK， 开播了。Stars will fall from the sky, and the heavenly bodies will be shaken. The heavens are darkened like a great stage before the curtain rises on the most dramatic event in history. Then, what Christ described as the sign of the Son of Man.Will appear for the entire world to see. A brilliant light radiates to every corner of the planet. It is called the Shekinah Glory of God. Okay, thank you. 好，为什么？枝头要变成黑色，月亮要变成血色，然后全世界要面对大黑暗呢？因为所有的光、所有的黑暗、所有的亮光都没有的时候，连电影也没有的时候，上帝要用他荣耀的亮光、荣耀的去开那 glory， 那个神的荣耀降临来取代所有的光。哎，我们来看那个。So， 啊，这是一个数据来的，啊，你看到的这是太阳来的，哇，你能拍太能拍太阳那么明显啊？你骗人的，这不是这你自己做出来的，你这个是用很科技的camera 那个镜头才能拍到的 ，OK？ 这个是多少年？2011年，你看太阳有没有出现？黑点，然后今年是2012年，我相信这个黑点会越来越大了。这些都是能转动的 ，OK 啊，这一部分都是黑点啊，啊，已经不是黑点了，现在就我打了 ，OK， 还有要变黑，然后这个是我以前在恒毅读书的时候，我托一个学兄，他是天文协会里面的，他就用他们的摄影来拍这个太阳，你看有没有？也有黑点，这是2000年吧？还是2000年？2001。OK， 这个也是。那我解释一下，可能不明白什么叫黑点。这黑点呢，有一个科学术语叫做太阳风暴。那这个太阳的热量啊，热到一个程度啊，热到一个程度太热了，热到顶点的时候呢，它就变冷却，冷却就变成要变黑点。OK， 我再解释，可能你不明白。你的冰橱为什么会冷？是因为里面有装了冷的东西吗？不是，是因为后面有个摩托，它用热量一直胖到顶点变冷。你的冰柱才会结冰，太阳的原理是一样，它已经热到一个程度，到一个程度自我爆裂，然后就冷却。所以太阳现在2012年了，
很多地方你看不到，你不能用肉眼看到，但其实太阳开始亮黑点起来，我们再看下去，红色太阳就是月亮。红色月亮，哦，就是故意的，看你们有没有注意听我讲。月亮，红色月亮，红色是月亮啊，月亮，月亮啊，月亮，月亮啊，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有专心听我讲。怎样？月亮来的啊，红色月亮，红色的月亮，这个不是我写的，这个是《光明日报》啊，几年我忘记了，我没写了啊，因为 OK， 又问这里。哦，2011年，来把它去给我们看。2011年呢、啊，然后我们来看下去，然后这是2000年，千禧年红月亮，还有吗？好 ，V6帮我关一下。这是今年的红月亮，我先、啊。还有。30年出现一次，50年出现一次的，现在红月亮的出现频频出现，几乎是每6个月你就能看到红月亮。红月亮的原理也是月食、日食的原理来的，哎，那也不多说了，那是科学家讲的，我不是科学家，我只是一个老人家而已。next， so 我们结论。灾难的顶点，我们有第五个印大灾难和大黑暗，所以大灾难是相信并跟从耶稣者的灾难，是犹太人和基督徒的灾难。大灾难是为圣徒所预备的，大家帮我读蓝色的1、2、3。大灾难是为圣徒预备的。所以很多那些人说，我们信耶稣的人呐、啊，耶稣要把我们接走，我们被提，然后留给地球的人受难受苦，是错的。我们读了经文，圣经告诉我们，我们基督徒要面对大灾难。所以我个人是不相信灾前提的。哎，等下我解释给你们叫灾前提啊。哎，我们来看逃亡和躲藏。大黑暗在圣经里有分是有重大意义的，它分割了两个阶段，一个那就是两个愤怒，两个逃亡，谁的愤怒，谁的逃亡，我们来看。第一个逃亡和躲避，你们要看见先知但以理所说的那行毁坏和真的站在圣地，那时犹太人应当，刚才你读过了，应当逃在山上，在房里不要出来，叫你们我们来读这里好不好叫你们逃走的时候不要遇见冬天过安息日，因为那时必有大灾难，从世界起头到如今没有这样的灾难，后来也没有，若不减少那日子，凡有血气的总没有一个得救，只是为了选民，大家讲选民，选民那日子减少了，请问谁是选民？你和我是选民，我们为他们为了我们缘故而减少了，所以减少到多少？7年，大家讲7年，7年。我告诉你啊，大家讲7年呢，要忍耐到底的，必然得救。OK，next， 我们看第二个逃亡，第二个逃亡和躲避。揭开第六印的时候，我又看见地大震动，枝头变黑像毛布，叶像雪啊，红像雪啊，OK， 我们来看这里，天移挪移，好像。书卷被卷起来，山岭海岛都被挪移
开本位，地的君王、臣宰、将军、夫妇、壮士和一切为奴和自主的，藏在山洞和岩石穴里，向山和岩石说：倒在我们身上，把我们藏起来，躲避宝座，坐在宝座者的面目和羔羊的愤怒，因为他们愤怒的大至到了，谁能站得住？所以你没有看到，你看到什么？第一个是我们基督徒要逃的，那时候我们要面对大灾难。当耶稣来的时候，全世界的人都逃了全，因为耶稣要审判世界了，他们躲在这些君王啊、臣宰啊、军将军啊，世界的每一个各行各业、各个政治人物和那个部门都要逃，因为耶稣来了。如果你是第一次逃的人，恭喜你，你必然得救。如果是第二个逃亡的人，第二次逃亡的人，我不知道该怎么讲。就像圣经所讲的，你要哀哭切齿，要丢在黑暗里面的。我们来看 ，So， 我们来看解释，简单。敌基督的愤怒，当敌基督出现的时候，他愤怒之前，我们的系列讲到敌基督出现，敌基督出现的时候，他有愤怒，他在大黑暗之前，在耶稣再回来之前，然后第二个愤怒就是耶稣的愤怒 ，OK。然后我们谈到逃亡，信徒之前的逃亡，经过了大黑暗之后，罪人就要大逃亡了。所以大黑暗是很重要的，大黑暗将大灾难和大而可畏的日子隔开了。大灾难，然后有大黑暗，大黑暗，然后耶稣就来了。我们接着看到圣经，我们来看上帝的愤怒 ，The Wrath of God，OK。因为他们愤怒的大日子到了，谁能站得住？你们要哀号，因为耶和华的日子临近，这日来到，好像毁灭从全人者来到，所以人手都要软弱，人心都要消化，他们必惊慌悲痛，愁苦必将他们捉住，他们疼痛好像惨难的妇人一样，比彼此惊奇相看，脸如火焰。耶和华的日子临到，必有残忍、愤恨、烈怒，使到这地荒凉，从其中除灭罪人。天上众星，众星群宿，必不发光，日头一处就变黑暗，月亮也不放光。以赛亚所讲的。最后，上帝说，耶稣来的日子就是愤怒的日子。所以，大灾难是神的愤怒吗？我可以告诉你，不是。大灾难只是谁的愤怒？敌基督的愤怒，要毁灭所有基督徒和犹太人。支持灾前提论点的人相信，启示录第五章到十八章就是大灾难。可是我们看到，刚才我们读的启示录第六章十二节到十七节，告诉我们说大灾难就已经过了。所以你必须要知道，我上礼拜跟你讲，你一定要明白这个西问它的事件的次序。如果你不明白它的次序，你就以为大灾难就是神的愤怒，其实大灾难是敌基督的愤怒。给我们来看去 ，OK， 到时候上帝就会分了，耶稣就会分了。我们来读一段经文。大讲终极的分别，终极的分别来，我读马太福音十三章二十八节到三十节给主人说，这是仇敌做的。仆人说你要我们去掳出来呢？主人说，不必，恐怕掳杯子也连麦子也拔出来，融这两样一起长，等到收割，当收割的时候，我要对收割的人说，先把掰子掳出来，捆成棍，留着烧，唯有麦子要收在仓里。所以妹，今天我要跟你讲，耶稣要来就是要分开信和不信的。耶稣要来在教会也是要选，要找出那个是真相信他和假相信他的。
都有假先知哦，假基督了，也不难说，也不可能没有假基督徒。OK， 我们来看 next。OK， 那时天国好比十个童女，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其中有五个聪明，五个愚拙的。愚拙的拿着灯却不预备油，聪明的拿着灯又预备油。OK， 他说将来有一半的人是聪明的，有一半的人是愚拙的、笨的，他不拿油。我们先看下去。OK， 当人子在荣耀里同这一切圣天使降临的时候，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万民都要聚集在他面前，他要把他们分别出来，好像牧羊的分别绵羊、山羊一样，把绵羊安置右边，山羊在左边。所以到时候上帝会在来的日子的时候把教会分出来，谁是绵羊谁是山羊，所以没 OK。 所以我们来看，你们要看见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和众先知都在上帝的国，你们却赶到外面，在那里必要哀哭切齿了。从东、从西、从南、从北将有人来，在上帝的国里坐席，只是看哪，有在后的必要在前，有在前的将来要在后。这不是我讲的，是你们，请你要警醒。路加福音第三章28-30节，我们再看接下去来看最后一段的经文，说挪亚的日子怎样，人子降临的日子也怎样。当洪水以前的日子，人照样吃喝嫁娶，直到挪亚进方舟的那日，不知不觉洪水来了，把他们全都冲去，人子降临也要这样。那时两个人在田里取去一个，撇下一个，两个女人在磨坊推磨，取去一个，撇下一个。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你们不知道你们的主是哪个时辰来到。家主若知道几更天有贼来，就必警醒，不容人窝透房屋，这是你们所知道的，所以你们也要预备，因为你们想不到的时候，人子就来了。所以这里面，这是神对你讲的话语和准备。挪亚日子没有人相信这个洪水会来，同样的，今天的末日也没有人相信耶稣会再来。当你不相信耶稣再来的时候，耶稣来了，而且耶稣会做一件事情，一个留下，一个接走。OK， 我们来看罗德妻子的警惕。罗德妻子在后边往头回头看一下啊，一看就变成了一根岩柱。你们要回想罗德的妻子，耶稣说，你们要回想罗德的妻子。耶稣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人不配进神的国。罗德是谁？罗德就是阿伯拉罕的侄儿，他的妻子就是因为不舍得索多玛和俄摩拉，往回看这个世界一下，他就变成眼柱了。今天眼柱有吗？还有站吗？我给你看，我们关一下，我们看这个 video。这里在我后面的就是索多玛和俄摩拉，看到我们有一条石柱，相传就是这个罗德的妻子。在这里我们都知道，当这个地方最大恶极，真的耶和华想迁灭这个城市，但是阿伯拉罕为这个地方去祈祷代求，直至神的烈怒临在。不过有两天前访罗德的时候，这个城的人就想就真的得着他们的身体，跟着罗德说，我将我的女给你，人人都不制，跟着呢没办法了，天使就叫罗德要走了，你带着你一家呢，就是主呢神呢要以赐下烈火呢去到这个城市。话说呢，罗德就带着一家呢就跑到呢，所以呢就是呢死海对住呢那个山头呢，就相信呢是所以的地方，所以的地方就是对面的山头。咁啊，喺所以咧，呢、这個死海對住所以呢度咧，所以好相信咧，有啲人話啦，就羅德嘅妻子咧，就擰轉頭一睇，就變成一根鹽柱啦。呢、这個柱子係唔係就唔知道啦，不過相傳就咁講，而且
喺考古發現咧，後面嗰座山好多嘅山嘅成分咧，都係鹽分好高，一座似乎一座鹽山咁樣咧，所以咧好相信呢度咧就係所多瑪俄摩拉嘅遺址。弟兄姊妹，無論呢個地方點樣都好，但係有一樣嘢我哋要重視嘅，就喺屬靈上，我哋唔好回頭睇，我哋跟隨耶穌係要向前行，向住標竿直跑。當你回頭一看，聖經話手扶著犁嘅人不配向後看啊！係啊，真係咧，所以我哋唔好咧調翻轉頭睇我哋嘅生命，就好似咧羅德嘅妻子，亂舞一啲以前咧看似是好的，你知唔知有更好嘅嘢擺喺我哋前頭，就係、是、永恆不滅嘅盼望。所以你同我，可能我哋過去生活都好似所多瑪俄摩拉咁樣，但係願意求主幫助我哋朝住生命嘅前頭睇，唔好咧回頭看。願主祝福我哋呢個當中每一個人。OK， 开灯。So， 我们可以做一个结论啊。世界2012是世界末日吗？是世界终结日吗？是吗？不是。是不是？不是。你们有没有听到了？是不是？不是。不是啊？为什么不是？第一，大家读一二三。你们还没有睡醒的，来一二三。耶路撒冷圣殿尚未重建。第二，犹太人信徒们尚未受难。第三，全球极度黑暗尚未来到。第四，末世主角耶稣尚未降临。所以，如果你听到人家讲2012是世界末日，你懂得讲了没有？其实有四个点，就我们知道。2012是世界末日，但是我们已经是活在末世当中。末世几时耶稣会来，你和我不知道，但是我们会闻到这个味道。榴莲蛋糕，路边一棵无榴莲，比榴榴莲，都在榴莲蛋糕了。OK， 让我们站立起来。